大家好，我是今年的第二路主，向大家报告，今年在这个一月十四日举办着彩绘灯笼这个活动，这个彩绘活动内底有结合着咱里昂社区，甲咱里昂里内底的学校，拢学校内底有永盛国小、永康国中、大桥国小、大桥国中、昆山国小，共同来甲咱彩绘，拢总有一千个、200粒。吊在大厅内底点放着光明，代表着咱的甲咱的祈福，甲大家祈福。搁放着另外第二点的指示是，伫这个正月初一，就是咱的正月初一，就是一月二号，透早要来开着咱的庙门，并来发着发财金。王爷特别指示着，这个发财金要互众信徒内底，互咱的身体健康平安，互大家有。大家拢有一个无钱的，才变啊发大财。再次祝福大家兔年行大运，新年快乐，大家身体健康，平安快乐，谢谢。